1992年，沈小岑来到了天涯海角的澳大利亚。这一年，她已经35岁了，要在异国他乡找一个合适的老公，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。而迫在眉睫的第一件事是生存问题。对沈小岑来说，要解决生存问题，只能靠唱歌了。虽然沈小岑在中国大陆很有名气，但在遥远的澳洲就没人知道她了。加上他还没有得到在澳大利亚的长期居留权，英语又说得不好，他只能到华人开的饭馆酒吧去唱歌。其实当时到了悉尼，第一次演唱是在一个餐馆，就是一下子就把一个人的位置啊，一下子就改变了很多，就改变到这么一个位置上，定点上来跟观众表演，所以呢，就是确实对我来说，心理上有一种，怎么说啊，就是哇，就好像自己有点接受不了这样的现实，这样的哈。沈小岑在酒吧唱歌，意识到自己在国外生存的危机，他需要有一个男人来帮助他。不久，他真的在歌厅认识了英国小伙 Martin。Martin 在澳大利亚做电脑软件生意，一年后他们结为异国伉俪。你好，沈小岑的 Alien 太太。You always support me. Thank you very very much. 他是我的老公了。但是我不知道他会送花了啊，真的不知道啊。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 Well, I mean, I'm seeing you singing, and you did the beautiful song. You know, Jengda Jengda Hai Jo Lai. I like this song. I'm smiling and I'm happy. So when you sing and you finish the song, I want to talk to you and buy you a drink. OK， 他第一次上来就是他上来跟我谈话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哎呀哇，英俊小生哈，对，前几年更漂亮了。Martin 比沈小岑小3岁，他十分迷恋中国文化，就连他们的婚礼都是在悉尼唐人街按中国风俗举行的。这桩婚姻使沈小岑得到了在澳大利亚居住的合法身份。婚后，他还是迷恋着歌唱事业，想要凭自己的实力打进外国人的娱乐圈。在西方国家，你没有语言，你语言没有跟上去的话，你永远打不开自己的局面。所以我知道，我很清楚这一点，所以我就非常的，在这一点上呢，我觉得我的先生也是给了我一个很大的压力和动力，就他拼命的推我要去学校学习。在这个新婚之家， Martin 不但是关爱沈小岑的丈夫，还是他学唱英文歌曲的老师。他给沈小岑讲解西方人用歌声表达情感的技巧，使沈小岑走了不少捷径。沈小岑学唱每一首英文歌， Martin 都是他的第一个听众。一个人都有得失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虽然失去了很多，失去了观众啊，失去了很多的那个好的机会啊，而且可能失去了更多的赚钱的机会，国内，对不对？但我觉得我在这边我得到的东西，我在国内我可能有钱都学不到。沈小岑和 Martin 是跨国婚恋潮中的幸运者，尽管东西方文化的差异很大，
然而沈小岑和 Martin 却能把他们协调得很好，使家庭生活充满了生机和活力。夫妻恩爱让沈小岑沉浸在幸福的美感中，在丈夫的有力支持下，她很快适应了西方世界的生活方式，还成为澳洲唯一的签约唱片公司的华裔女歌手。